但是今天我现在再问你的话，你唱不唱？唱。你确定要唱这首歌吗？我确定。你唱这首歌，可能我掉到六万人，然后你帮我拉得回来吗？你确定？我觉得我有信心。你觉得这首歌唱完以后，你是上到十万人，还是哎呀，上到十？你马上掉到八万了。你觉得你唱完这首歌，你上到十万人，还是掉到七万人？先上个十万人再说。OK， 来，9.1了，9.1了，马上十万人的家人们，我上十万人，冲一冲，家人们。你们知道他唱什么歌吗？来，等一下，我们直接放吧，好不好？家人们，咱们站站，马上2500万了。来，我们直接放，好不好？我看这首歌，为了让你不掉人，我把你伴舞，好不好？因为我怕，怕真的你 hold 不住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首歌就是比较的凉啊，我怕唱完更凉。来，准备好音乐。我们有请沈冠奇跟唐毅一起合作一首《天下》。家人们，咱们人气票继续再丢一丢好吗？人气票目前来说7000多人了，往10000人上冲一冲。不过可以啊，一个男这个新主播敢在我的直播间唱这首歌，我都不敢唱，你敢唱，佩服你的勇气。再榜起看看，在榜十五的家人们点点关注来，家人们，沈冠奇点点关注，榜十五，能唱。老板没有跟我说是什么，没说吗？啊，没说吗？没说。我们不在从前，男生版，只会这首歌。我们不再是从前。啊，好帅啊！爆了！太小了！哇，你们三个好配啊！我的天哪！啊，天哪！十八家，十八家！在我年轻的时候，那是在我刚刚脱奶的时候，那是在我年少轻狂的时候遇见了你。哦，继续唱。别在你在眼前，揍你吗？我屏着呼吸坐在你的跟前，最难忘的味道留在那个夏天，最热闹的季节灰飞烟灭。我疯狂地闯进你的世界，你慌张地逃出爱的边界，又流浪到我的身边，问你自己要不要脸。哦哦哦哦哦哦，我疯狂地闯进你的世界，加十八，你慌张地逃出爱的边界，把你的爱放入天边，我们都不再是从前。三二一，我天哪 ，Jasper， 挺好的，这名字取的，应该是 Jasper Billy。哎，你可以跟他唱韩文歌啊！你们为什么不唱韩文歌？哦，我知道，今天我们都会跳舞，等一下我们所有人一起跳舞，好不好？啊，可以跳舞吧。来，给你三点关注吧。来，石宇先来。啊，我在榜五，咱们就是啥都会，舞蹈的话啥都会，唱歌的话一丢丢。我在跳什么舞啊？都可以啊，都可以，什么都能跳，只要放就能跳。对，放就可以跳。主打的一个换他不换用，就随便跳嘛。啊，今天这是什么日子？好日子，不是？我感觉男生像都换裤跳，就男生一上来就掉人的时候，我们不应该今天来。今天这个不应该男生来，是不是？今天的
全是男粉，我感觉直播间应该全是男粉吧？好像是，好像全都是男粉。女的 cover 一，让我看到，我不相信，男生一上来就掉人。来，女宝宝 cover 一，我不相信啊。就随便放，我们就随便跳，好不好？来，啊、我们这样子排好队，排好一竖排，排好一竖排，男女各一竖排。然后呢，这样子啊，所有人都会跳舞，放什么音乐，到你的时候放什么音乐，你就跳什么。你现在准备大量的舞蹈，来，我们现在开始，放什么音乐，跳什么舞。我扮 Gangnam Style。接下来上场的是十月，黄菊。来榜七的吃，哇哦！哇，太专业了吧！哇哦！嘿！真好看，真好看，嘿！哇，太专业了！跳！呜，接下来张小娇来，哈哈，给我可爱可爱可爱，给我可爱可爱，哇哦，谢谢，给我来一个骚气一点的啊，骚气一点的，我的天哪，还骚气一点的，来看看怎么骚了。怎么骚气？鼻子舞，哇，真的，能不能从副歌部分放啊？往后面放。来，榜几啊？榜十四的小棒。哇哦 ，Let's go！ 哦，你凹什么？谁在凹？谁在凹？哇哦！谢谢！有请我们下一位沈冠希，什么音乐呢？这么难的吗？难吗？这么难的音乐吗？随便，快点来救我！随便喽、哦。跟我放摇太阳，不是摇太阳，我们跳。我喜欢你，我第一次见到你就喜欢你。谁给你的摇太阳？你没有我的太阳，摇得好。什么太阳？你没有我太阳摇得好。你来，来，你都没有，你跳啥呀？你都没有，你有你来。来，家们，最后六分钟时间，我们人气票助人数一起走一走。来，你来，你们重，你们重新吧。重新吧，这舞蹈还得我跳，知道吧？你跳，我看你怎么摇。往往那一站，我跟你说，你站怎么了？你站，我有。来，榜十四的小八点点关注。哇哦，这个太阳灯，什么？你在说什么？什么词？被你说出来啊？这个太阳，那个太阳啊？小八自大，他们说。重新放，我们仨跳。我在前面跳什么？ 我轮着来。我第一次见到你就喜欢你。等一下，男生跳啊。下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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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磊，完了。犯错了。
怪只怪我。放笛子。怪我，怪我太丰满。都怪我，你真的是自大吧，自大吧啊！我跟你说，自大吧，限流了，家人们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，我的这没限流啊！你看还上人了呢，来继续唱首歌。不，杨太阳跟我禁止唱，禁止跳，跟我一起跳，跳什么？什么？么么么么么么哒！哎呦你妈！嗯啊嗯啊嗯啊！哎呦你妈！么么么么么么哒！九万人了，我的天！十万人了，马上！快点么么哒，么么哒！小蛮腰，不给小蛮跳了，现在开始。哎呀，那能怪我吗？你看，小蛮腰不是，哎，是这个，是这个。下上下，全身一起动动动，小蛮来。三 go， 你不敢上，等一下又给我封号了。来榜十三的小八点点关注，上十万人上上，来咱们最后两分钟时间，我们人气票助人上，一起走一走，来赞赞成一成，好身段你全身不带发，贼拉拉的机灵劲儿，贼拉拉，来家们最后一分钟时间，我们能助力一张人气票的家们一起帮忙助力一张人气票喽，感谢霹雳，谢谢霹雳姐，左右伸脚让你穿越向上，撸起袖子看肌肉，再来翻跟头，没有什么丑不丑，只有瘦不瘦，跳好跳了，九点钟没有，一半人助力没有，帮我看一下，来马上一万人助力，太难了，太难了，才一千多个，一千多人，咱们人手一人一张人气票，咱们冲到一万人助力了，来个音乐上的一万人助力，来最后几十秒钟的时间，人气票冲，来右下角礼物栏打开第二个礼物人气票，我们一人助力一张，人手一人一张，兄弟们，最后二十秒冲到一万人，来所有的家人们，咱们一人送上一张，一起助力人数往一万人走一走，再来六百位宝贝，一人一张人气票冲到一万人，啊行了行了，你这个气势感觉一万人真的有点丢脸，你这气势搞得像我要打十万人助力手一样呀，就是一万人助力嘛，是不是咱直播间还八九万人呢，一万人助力难吗？真的很难啊，好吧，就难吧。没有，咱是没好好打，咱光做节目呢。咱今天以人气为主，为啥呢？因为你好几天没播了，知道吧？我不播，他们就不跟我送了吗？就是一张都不送了吗？咱们就是没有一直拉票，一直拉票的话，最起码五六万助力助力。那下次我这样子，从八点播到九点，一直拉票，看拉到多少人。对，啥也不敢拉到最后几千人，啥也不敢，就光拉票，拉到最后几千人。那个走出来唱爱好，来家人们赞赞继续冲一冲，站一排吧，好不好？我要一从后面一竖排走上来，一个个站一竖排。来，家们左上角老板的关注没点的，我们一起给老板点点关注。哎呀，太帅了，太飒了！来，小八在我们的，这是张小佳。小佳在我们的榜上，来小八在我们的榜十五，来沈冠奇在我们的榜十六，榜五的诗玉点点关注。
把你的心我的心串一串，串一圈。来家们喜欢小家的话，一起给榜十三的小家点点关注。榜五的诗月，把你的心我的心串一串串，哎，还没开始唱啊，哈哈。榜十八的沈冠奇，还有我们可爱的老板，点点关注。我可爱吗？可爱。我的心我的心穿一穿，穿一种幸运草，穿一个同心圆，让所有期待未来都呼喊，趁青春做客伴。别人年轻越长大越孤单，把我的幸运草种在你的梦田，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永远都不停转。向天空大声的呼喊，说声我爱你，向那流浪的白云说声我想你，让那天空听得见，让那白云看得见，谁也擦不掉我们许下的诺言。一起看大海说声我想你，给你最亮的星星说声我想你，听听大海的誓言，看看执着的蓝天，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。来，我们一起来，你合拍。越长大越孤单，把我的幸运草种在你的梦田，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永远的不停转。一二，向天空大声的呼喊，说声我爱你，向那流浪的白云说声我想你，让那天空看得见，让那白云看得见，谁也擦不掉我们许下的诺言。谁要唱吗？别唱上去。想带你一起看大海，说声我爱你，给你最亮的星星，说声我想你，听听大海的誓言，看看执着的蓝天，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。谢谢大家。把我们四位主播的关注点一点，非常优秀啊！今天主播能唱能跳，还有颜值，你说咋整呢？来，我们在诗玉在榜七，对，我在榜七，诗玉在榜七，每天球店开播，然后会跳舞，啥都会啊！只要是跳舞啥都会的，然后唱歌现在慢慢学，喜欢的话点点关注哈。榜十三。你飞，这是什么歌？给我唱，歌词都不对。来，准备好，我们来唱一首，唱一首。来，准备好，唱一首。有运费险吗？有，有运费险，七天无理由。准备好，随便放一首英文歌。Oh baby baby, how was I supposed to know? No, you wanna spy here. Oh baby baby, I should have been. 你是不舍得开伴奏大声吗？ I know you wanna sign it. Show me all you want is to be. Tell me baby, cause I need to know now.My loneliness is killing me. I must confess, I still believe. But not with you, I lose my mind. Give me your sign. Hit me, baby.
哇哦，我唱了。OK， 来，就一件，过来，黑色，一个黑色，一个白色，咱们自己拍啊。这个外套非常百搭的一个款式，我觉得其实不管你是十八岁还是五十八岁，我觉得这个款都可以穿。你可以把我们的帽子去掉啊，是三防的面料，防水、防油、防污啊，好不好？而且不管你是孩子也好，或者是父母都能穿啊。好，不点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想唱。顺流逆流，逆流好吗？不知道在哪阵歌。来放音乐，徐小凤的老师的《顺流逆流》。光明。歌词弄出来。大家，我觉得这首歌是非常有能量的一首歌，大家可以仔细体会一下歌词来。我知道在那天边何为，这什么伴奏不好听？不好听，这个伴奏我不想听，唱了，你换一个原版伴奏。这个就是徐小凤老师的其他的。哼，他为什么不是原版伴奏呢？这可以吗，老板？我要唱才知道。不知道在那天边可会有尽头，只知道这夜光阴不会再永久。每一张泪水伴每一个梦想，不知不觉全流走，不经意在这圈中转到这年头，至今都在这圈中经过十年。这么低吗？每颗冷风云水共每星要闪烁声，默然一一尝透。地道甘苦当天我默默接受，几多心酸也未放手，故意挑剔，今天我不在乎，只因生离去走，不甘心为咗牺牲惊醒后拥有，只深深成可心疏走到我自由。每一串汗水换每一个成就，从来得失我抬头。每次的歌词慢了一点点，你看不出来吗？快一点。不经意在这心中转到这念头，至今都在这圈中经过醒意流，每颗冷风冷霜共每声笑声笑声，默然一一尝透。几多甘苦当天我默默接受，几多心酸也未放手，故意挑剔，今天我不在乎，只敢心中已然去走，
不甘心为做牺牲竟是我拥有，这伤心事由送苏州到我自动，每一串汗水换每一个闪烁，送来得失我太透。这首歌就是这么低的吗？我想知道，低的我的低到尘埃里了，是徐小凤老师的吗？这个没有，这是未知歌手徐小凤老师的，只有那一首。我说怎么这么难唱不记得嘴那这都唱不出来了，我天哪。但是这首歌我真的很喜欢，就是我每次有两首歌是特别能安慰给我力量的，就是有一首歌叫山丘，有一首歌就是顺流逆流啊，这两首歌我觉得是在你人生特别失落的时候，你听这两首歌，你会把自己的心胸能够打开，你会把眼光看得比较长远，你会觉得其实苦和累都是人生，不管你处在什么位置，苦和累都是一直常伴着你身边的一个状态啊。啊，不熟就别唱了吧，关你什么事儿？我就喜欢唱，我就喜欢唱，怎么了啊？来，就让就到这里吧，免得大家说东说西了，真的是。来，我们就到这里吧，谢谢 Billy 给洋洋姐、庞哲哥、大兵、故土、白十三。